依家依个香港危机四伏嘅时期，希望我哋大家可以由自己做起，由自己个人嘅平安先可以博到成个香港嘅平安，众志成城。希望我哋各位同胞都可以平安，香港加油！希望香港可以早日渡过难关，让大家恢复正常嘅工作同埋生活。大家一定要好好保重身体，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咁咧喺呢度，首先帮香港打气啦。咁亦都希望香港可以渡过呢次难关，香港加油！喺香港嘅亲朋好友，你哋一定要注意防护 ，keep 住身体健康。虽然疫情对于香港嘅冲击好大，但系我哋守望相助，相信香港一定可以尽快渡过难关。我哋与你同在。相信喺呢个大环境底下，大家都会好心急。但冇相干，我哋香港人只要秉承住属于我哋嘅狮子山精神，无论几咁难嘅难关，我相信我哋都可以大步难过。香港人加油！我哋一齐为香港加油，一齐遵守社会公德，履行公民义务，众志成城抗击疫情，万众一心渡过难关。如今香港的疫情十分严重，大家要做好防疫措施，多多的留在家里面，少出门。为香港疫情清零做出一份贡献，相信疫情很快就能过去的了。祝各位同胞平安，身体健康。而家香港疫情实在太严重啦，咁我希望香港同胞都可以顺利咁渡过今次嘅难关。我哋与你同在，千祈唔好放弃，加油啊！在此疫情突发之际，我们要做好个人疫情安全防护。希望香港同胞们平平安安，共同顺利度过此次难关。致敬每一名奋战一线的无名英雄，你们辛苦了。只愿等待香港同胞花盛开时，香港同胞，我们等你。我们手牵手，心连心，愿香港同胞能平平安安地度过这次难关。祝福香港，我哋同香港嘅朋友一齐渡过今次嘅难关，香港一定会越嚟越好嘅。万众一心，众志成城，希望香港的市民早日战胜疫情。香港而家疫情严峻，希望香港早日渡过难关，全民抗疫，众志成城，你我同心，香港一定赢。祝愿香港市民可以在疫情之下平平安安度过，相信在我们上下一心，疫情很快就会减退，我们一起同心抗疫，加油！今天我们在这里一起祝福香港，希望我们在香港的亲人和朋友平安健康，希望香港可以早点渡过这个难关。希望香港的每一位朋友、家人和每一位香港的市民都可以平平安安、健健康康渡过这次难关，加油！希望各位在香港的同学可以平安，在香港的各位同胞可以安全无事的。各位请记住要做好防疫的措施，例如戴口罩、勤洗手。希望香港的疫情可以尽快结束。香港的疫情越来越严重，我为此惶恐不安。我担心的不仅是我的家人、朋友，更是每一位香港的同胞。打赢这场战役，我们每个人都不是局外人，我们一起加油。十指伸下，同心抗疫，希望美丽的香港能够在三月尽快回到往日的美好。大家要振作起来，相互扶持，团结疫情抗疫，发扬狮子山精神。相信有中央政府的全力支持，有祖国强大的后盾，香港一定能够度过疫情的难关。希望我们香港的家人都可以平平安安，祝愿香港早日渡过难关，我们一起加油。香港同胞上下一心，狮子山下齐心抗疫。现在香港疫情就十分之严重了，我就希望我在香港的家人和香港同胞都可以平平安安早点渡过这个几个时刻，两年没回香港的我呢，都希望香港疫情快点完，我就可以早日回香港，早日回家。香港现在疫情严峻，希望香港的各位可以平安加油，让我们发挥狮子山的精神，早日跨越这场疫情，加油。希望今次疫情可以快点结束，也都相信我们一定可以战胜今次疫情。同胞平安，香港加油。同胞平安，香港加油。